下马车，秦奶奶。可老子红娃的是去的，我的妈！完了，先拿这个把这喝的，那个不行。我喝不了这个汤了。好狠呐！我已经叫老张让烧酒拿到碗了。野鸡吧，野鸡吧，我的妈！小王在这站在看，这个女的，小王在看进来的。这孤单的门呐，孤单的鬼，我都给他打了稀巴烂打。你们真乖呀！